我的，跟你这个球霸踢球真不好玩。或许吧，但是我没踢丢过。是哦，没看到你还有队友吗？哎呦，我刚才没看到你，抱歉了。艾列克，卡车足球可是团队运动哦。是啊，不过我一个人踢的时候更厉害。既然这样，迷你卡车们，我要给你们一个挑战，我们去卡车总部吧。卡车们，你们今天的任务是跟柔一教练进行足球比赛，然后进球。你说进球，太简单了。亲爱的艾列克，只靠蛮力可是不够的哦。柔一在场上等你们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上！4、3、2、1，上吧，迷你卡车们！你们好，迷你卡车们，是不是浑身发热啊？可是我还没有热身呢。爱丽丝，我只是要你们发泄一下多余的精力，没什么了。好了，球在这里。想赢的话，只要按照卡车足球的传统规则进球就可以了。你马上就知道我们很会踢卡车足球了。好了，上场喽！我可是强到能让比赛在几秒钟之内就结束哦。艾列克是足球场上的大师。丢球喽！可是我还没推进呢。那是因为你根本没有试过要避开柔一，只要变换运球的路线就可以了。我要射门了，上岸推进！哦，又丢球喽！振作一点，迷你卡车们！爱丽丝，从你那个位置不准射门，你人根本在足球场场外。要是你不遵守规则，球进了也不算的哦。啊，可是我没把球踢进去哦。我有办法了，丽莎，过来。我们上！杰瑞米，换你哦，差点就踢到了。杰瑞米很好，那个策略很不错。只要多练习传球，你就会成功了。让我来帮你们。我要从你们脚边把球截走。想要阻止我，就得在我过去之前传球才行。了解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把球给我吧。哇呼！传球啊，快传给我！好了，杰瑞米，交给你了。我躲过了。啊，还好没传太远。非常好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发挥了团队精神。要不要运用你们刚刚学到的技巧，试试看射门呢？来吧，小心喽，我们可不简单。让我看看你们的马力有多强。杰瑞米接好，艾列克，给你。这次我们要发挥团队精神，丽莎。多亏我有特制的镜片，我一定要把球踢进去。进球了，谢了，艾列克。不客气，丽莎。我们这支球队太棒了。迷你卡车们非常好，我就知道你们会成功的。迷你卡车们，这球射得太漂亮了，看得出来，柔一让你们变成了真正的足球卡车。不止这样，我让他们成为了真正的团队，合作无间哦。既然这样，那么我宣布你们几个获得了足球卡车奖杯。好耶！这些奖杯也太漂亮了吧！对了，可不能把它们当球传哦，不然就坏掉了。杰瑞米，我就知道你要这样吓我，我一直在观察呢。你被吓到了，要给我们糖果才行。这是卡车城市特有的传统，万圣节的时候，大家都要给吓到自己的人糖果。但是我没有糖果。
呵呵，要是你们想成为吓人高手，收集满满的糖果，那我知道有谁能帮忙。好，大家到卡车总部去。好喂，去收集糖果。海盗山姆会教你们怎么把人吓得屁滚尿流。你也知道，他很会恶作剧，连鬼都会被他吓到哦。我会设定发射城市，送你们几个去找他。要没人来吓我就好了。我们走。4、3、2、1，上吧，迷你卡车们！海盗山姆，我们来了。他在哪里？海盗山姆？吼吼吼吼！我的万圣节小水手们都来了呀！山姆，迷你卡车们，帽子拿去！今天晚上你们都是我的船员，现在我就是你们的船长。我要告诉你们一些事。吓人需要发挥团队精神，我安排好了。杰瑞米跟爱丽丝，你们负责扰乱目标；丽莎跟艾列克呢，抓准时机，好好吓他一大跳。那我们的目标是谁呢？跟我来，你们很快就会知道了。哇，原来柔一教练连晚上都在训练呢。准备好了吗，迷你卡车们？还记得我们的计划吗？是的，船长。什么？万圣节快乐！哦，天哪！咪咪卡车们，我没被吓成这样过。你们能获得糖果当奖励。身为你们的船长，宝藏由我保管。哦，好吧，船长。好了，继续吓人吧！我已经安排好了计划，要吓吓我的老朋友侦探卡车。小偷一定是往那个方向逃跑了，那边一定有线索。哦，你快过去那边移动那个箱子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的天啊！哦，是你们呀，迷你卡车们！我想我应该给你们一些糖果，对吧？把糖果给我，因为我是他们的船长。拿去吧，你这个恶霸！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拿到糖果？这个嘛，等你们变成船长吧。在这边等我，我要去藏我的宝物。这也太不公平了吧！我想到了。我可以大吃一顿了。嘿嘿，等等，迷你卡车们去哪儿啊？哦喂，哦喂！我的天哪！要是把迷你卡车们弄丢了，怎么跟泰德交代呢？我们吓到你了，你要给我们一些糖果。可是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赢了，我会去把整袋糖果拿来给你们。好嘞！这些糖果也太大一包了吧！你们甚至反过来吓到了山姆。哦不，我的糖果没了，但是你们这些优秀的小海盗们的确值得奖赏。做得好，迷你卡车们。不过要注意，恶作剧可不能太过头了。好的，泰德爷爷。既然你们已经了解了，那么我要给你们颁发惊吓大师奖杯。哇！小心那边有蜘蛛！啊，在哪里？你确定我们可以在这挖洞吗？我保证就在这里。可是我不太确定。迷你卡车们，早安！哎，你们为什么要在我的院子里挖洞呢？你们打算种花吗？不是了，爷爷，我们在找卡车海盗山姆的宝藏。没错，海盗山姆，他是史上最勇敢的超级卡车。据说他把他毕生得到的宝藏都藏在卡车城市里。
可是我想宝藏应该不可能藏在我的小院子里。话说回来，想找到宝藏要先有藏宝图。藏宝图？迷你卡车们，你们想想，如果海盗们想要找到他们在数十年前埋起来的宝藏，他们要先看什么？要看藏宝图。没错，猜得好。偷偷跟你们说，海盗山姆曾经跟我说过一个秘密。我的老友泰德呀，在我们说再见之前，我要给你一张藏宝图。把地图拿给最勇敢的卡车，看他们能否通过寻宝的考验。泰德爷爷，你以前认识海盗山姆吗？嗯哼，哇！泰德爷爷，藏宝图还在吗？在呀，我们到卡车总部里好好研究一下藏宝图吧。呼呼，宝藏是我们的啦！迷你卡车们，想要找到宝藏的话，你们就必须通过山姆设下的重重考验。第一关就是先把地图放到电脑里面。地图上写宝藏就埋在卡车城市的沙漠里，你们要小心，沙漠旁边有烂泥河。好的，爷爷。接下来，我马上就把你们送到卡车城市沙漠的正中央，准备发射。4、3、2、1，迷你卡车们出发！地图上的宝藏就埋在这座桥的另一头。我们无法通过这座桥，太多空隙了。这很简单，让我来吧。第一个发现宝藏的就是我。你的行为就叫做欲速则不达啊，艾略克。哦，如果我刚刚没有滑倒，我现在就在对面了。杰瑞米，换你了，快去！我不可能过得去的，我好害怕。前进，你可以的。可怜的杰瑞米，我想到办法啦！丽莎，来吧，我们一起，我们走吧。1、2、3，跳！1、2、3，跳！太棒了，我们成功了！看你们了，你们一定可以的，一起跳就可以了。1、2、3，跳！1、2、3，跳！我们成功了。藏宝图说宝藏就埋在这里，可是我只看到沙子。哦，是超级卡车海盗山姆的宝藏，太棒了，我们成功了。这个箱子是空的，应该是有人把宝藏给偷走了。超级卡车海盗山姆。做得好啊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通过考验了。什么？可是箱子是空的。你说的对，我安排这个考验来测试你们是否是正直勇敢的海盗。你们的团队合作已经充分证明了自己的能耐，这是你们的奖品。我是海盗。欢迎我的新船员们上船。谢谢。你们快看呐，泰德爷爷也来了。做得好，你们找到山姆了。泰德爷爷，我们赢了，这是山姆给我们的奖品。做得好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通过了考验。你们现在是真正的卡车海盗了。你们通过考验，为自己赢得了奖杯。万岁！圆，艾略克加油，你可以的。你们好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在做运动吗？不是，艾利克想变得跟卡车东尼一样。是啊，可是差得远呢。你们知道吗？卡车东尼是我很要好的老朋友哦。你跟史上最伟大的特技演员卡车东尼是朋友？泰德爷爷，你怎么认识他的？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我们当时一起拍电影。
啊，东尼，不愧是最好的特技演员。我们的电影一定会大卖的。哇，爷爷，你曾经拍过动作电影？当然了，大家快到卡车总部吧。呀呼！我们要展开大冒险！今天的任务是跟卡车东尼一起学习如何成为一位厉害的特技演员。但是在任务开始前，必须准备一件重要的东西。不要忘了带好吃的点心吗？哈哈，不，才不是！为了安全起见，你们必须都戴着安全帽。哇！出发吧，迷你卡车们！接下来，我马上就把你们送到卡车东尼的滑板公园。4、3、2、1，迷你卡车们出发！哇，太帅了！你们好，迷你卡车们！你们爷爷刚刚通知我了，听说你们想成为特技演员实习生吗？是的，没错。以后我们就可以拍动作电影了。很好，考考你，成为特技演员最需要注意些什么呢？我知道，你必须无所畏惧，勇往直前。艾列克跌倒，摔得4轮朝天。是的，勇往直前并不是正确答案。你们掌握特技演员的秘诀，就能通过考验了。仔细看喽！呀，看到了吗？表演结束。哇！我知道了，我们要多多利用慢动作。换我啦！不，让我先来。不要一起。我警告过你们了。换你了，丽莎，有没有信心做得比他们好呢？先让我仔细想一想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丽莎成功了。可是秘诀是什么呢？如果开得太慢，就没有足够的速度完成特技；如果开得太快，就只会跌倒。所以要谨慎调整自己的速度。这就是正确答案了，这就是成为特技演员的秘诀。我们可以再试一次吗？当然可以，上吧，斜坡随便你们用。看，我成功了！我也是。太棒了，你们马上就可以跟超级卡车一样拍动作电影了。太棒了！谢谢卡车东尼。爷爷，成功了！我们已经掌握特技演员的秘诀了，快看，太简单了。小菜一碟。做得好，迷你卡车们，你们顺利赢得特技演员的奖杯了。